幸福一家移动4单元701，我们这是密接回来的。我家有个确诊的，他们进来给我们消杀。现在我家所有东西都没有了，包括衣服，门口挂的衣服，沙发上的软包、床帘儿，还有床上的铺盖、被窝，全都没有了。而且我家的钱也没有了，他把冰箱里的食物也全给我们扔了、撇了，啥都没给留。我一共丢了将近6000块钱左右。现在找谁不管，社区找社区不管，找物业不管，物业不管，找消杀不管，已经报警